下车，到了。5星级酒店呀！我长这么大我都没住过5星级酒店。来，帮我拍张照，我发给曼曼。来，邵经理真是让您破费了。不破费，这酒店我有股份啊。各位远道而来，一人安排1间总统套。哎，总统套，里边带泳池那种，我只在电视剧里看见过，没见过呀。我现在给曼曼打电话，让她过来感受一下。咱这生意啊，别让人瞧不起。这安排这么好，我们都不好意思了。没必要啊，因为我是第1大股东，我说了算。但没想到，小王前2天给我注资3个亿，一下他成了大股东了，一句话把那个总统套啊，全改成上下铺了。总统套改上下铺了啊！这不糟践东西吗？人不那么想，人做生意，总统套再大也是1间，改成上下铺，1个床位收1份钱。人会算，跟打点滴似的。最后反正好说歹说，留了2个标间，1个大床，各位挤挤行吗？也行，反正我们6个人能住下就行。行，那各位早点休息，明天还演出呢，1000多观众呢。好，别掉链子。那您放心，好好演，我们绝对认真演出。那我先走了，放心吧。啊，各位休息啊，放心吧。哎，好。拜拜，邵经理。你帮他拿拿吧。来，分样房。哥，我跟小黑一屋吧。啊，对，我们想排练节目，要不我们来个标间行吗，哥？这是标间。哎，太好了。好嘞，哥。哥，那个我想跟小谦儿一个屋，因为我睡觉打呼噜，我怕影响他们睡觉，对，影响他们第2天的演出效果。小谦儿也不演出，跟我凑合凑合就得了。行，给你这个大床房。谢谢师哥。哎，哥，别大床房啊，得给我来标间啊，2人。那你的意思呢？我跟小万睡一床。我想自己睡张床。哎呦，行了，出来演出来，凑合凑合吧，又不是享福来。走吧。去。你别看我了，走吧，你就别那么多废话了。我一句话也没说呀。师哥，师哥，师哥，厕所。小黑，谁呀？谁大半夜的敲我房门呢？算了，还是回房间吧。房卡呢？我住哪间房来着？